苹果用户究竟该怎么选择适合自己的耳机 ？AirPods 太贵，不好听，不喜欢。学生党预算少怎么办？如果你只是想花小钱在手机上有个弹窗，或者想要1:1复刻 AirPods 的外观，海鲜市场什么二手之类的都不推荐啊，说不定到时候都是同一个深圳档口出来的货，遇到好的呢给你个惊喜，遇到差的呢给你个惊吓。今天我们测试的是来自手机厂和耳机厂，价位呢均在200以内，为的就是给大家找出能适配苹果手机的耳机。它们是 vivo TWS3E、红米 Buds 5、贝斯 M2、OPPO Enco Air 2 Pro、莱特伊尔星环。先说结论啊，不管你们的需求是降噪还是音质，这些耳机都是入门价，大家就别拿1000的标准来看待，100多也挑不出其他更好的骡子。手机厂耳机还是和自家的品牌搭配使用效果最佳。贝斯的产品呢，依然是降噪虽然能够智能起来，但是其他方面还是一坨。星环是这几个里面音质和颜值更占有优势的，其他方面嘛，我们接下来慢慢聊。做工方面，星环做了烤漆材质啊，但是和其他4款一样都是塑料，大家都没有什么明显的溢胶和缝隙，所以没啥好比的。这几个都是比较常规的饼状长相啊，戴在耳朵上的样子呢区别并不大，不知道大家更喜欢哪一个？这里面做了重置配对按钮的只有红米 Buds 5和贝斯 M2。OV 两家是在耳机边上长按才会出现设备名。星环虽然没有按钮，但是操作是最简单的，即使是重新连或者是连另一个设备啊，都只需要断开蓝牙，再次打开舱盖即可，这一点是值得表扬的。测试了不同价位的耳机之后，我发现其实在200这个价位降噪是谈不上谁好谁差的，因为都差球不多。哪怕是贝斯 M2的10级降噪，也依然没掀起多大的波澜。但在这里面，它确实带来的耳压感会更为明显一些。降噪开。基于苹果手机 AAC 的解码格式，在这价位大家就别被忽悠着去买 LDAC、LHDC 的耳机。不是说它不好啊，是你买了压根没用啊，这是双向奔赴的事情，单链有什么用呢？不过大家还是尽量避开 SBC。目前苹果手机搭配 AAC 是最优解，其次呢，大家看调音。主观听感上，这个价位的耳机都是声音偏薄。M2 和 Buds 5以及 Air 2 Pro 呢会在人声上显得发虚，并且 M2 的电流声是这里面最严重的。3E 呢不算难听，但是在星环的对比下会显得缺乏氛围感。星环在擦片声上会有些发刺，用 App 里面的重低音 EQ 调节之后呢，会改善许多。云视听放在了视频结尾，大家可以选择进度条进行观看。通话的效果好不好，得看耳机收音麦的数量与位置。这种杆状耳机基本上都是把通话麦克风放在杆的最下端，这样能够更好的避开风噪。这里面实测下来，Buds 5的通话效果是最好的。Hello， 现在大家听到的是 vivo TWS3E在风效下的一个通话测试，大家听一下它的通话效果。
Hello，现在大家听到的是红米大字母在风教下的一个通话测试，大家听一下它的通话效果。现在大家听到的是Hello，现在大家听到的是 OPPO Air2 Pro 在风教下的一个通话测试，大家听一下它的通话效果。Hello，现在大家听到的是来自尔星环在风教下的通话测试，大家听一下它的通话效果。在苹果手机上测试出来的延迟，除了星环，其他的都会更高，尤其是 Buds 5和 Base M2。看视频呢会出现口型对不上，哪怕是游戏模式，应付简单游戏还行，如果是重度游戏玩家，那还是劝退了。这几款都能下载 App 操控，软件上的体验呢 ，OPPO 家的会优于其他几家。贝斯的是真不好用，不仅需要注册登录，隔段时间连，还是需要你再次登录才行。不过还好啊 ，App 上面都是一些基本功能的调节，这方面大家的差距不是太大。最后呢，做个总结啊，200预算，如果你是考虑听歌、延迟、续航、连接方面，那么就选择莱特伊尔星环；如果是通话方面，那就红米Buds 5。考虑降噪，这里面的都不是很推荐，还不如看看 QCY 的 Melo Buds Pro 和琉璃 X。这价位的产品谈不上特别优秀，但是呢，胜在价格不高，在某些方面还是能谈得上性价比的。对于预算不高，同时对耳机要求不苛刻的同学，还是能做出选择啊。那这期视频我们就这样，如果大家觉得对你有所帮助的话，不妨给个3连支持一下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But I know that it's wonderful, incredible, baby, irrational. I never knew it was obsessional, and I never knew it was with you. But I know that it's wonderful, incredible, baby, irrational. I never knew it was obsessional, and I never knew it was with you. But I know that it's wonderful, incredible, baby, irrational. I never knew it was obsessional, and I never knew it was with you. But I know that it's wonderful, incredible, baby, irrational. I never knew it was obsessional, and I never knew it was with you. But I know that it's wonderful, incredible, baby, irrational. I never knew it was obsessional, and I never knew it was with you. 分分鐘都盼望緊他見面，浪漫地處後亦從來沒怨。分分鐘都渴望與他相見，在路上碰着亦樂上幾天，輕快的感覺飄上面。分分鐘都盼望緊他見面，浪漫地處後亦從來沒
感覺飄上臉，分分鐘都盼望緊他見面，默默地處後亦從來沒怨，分分鐘都渴望與他相見，在路上碰着亦樂上幾天，輕快的感覺飄上臉。感覺飄上分分鐘都盼望緊他見面，默默地處後亦從來沒怨，分分鐘都渴望與他相見，在路上碰着亦樂上幾天，輕快的感覺飄上。